我的妈呀！太勤快了吧你！你这在干啥呀？吓死奶！我的妈，你这床也太埋汰了吧！早上阿姨刚过来帮我换的床单被罩啊，太吓人了，看到了没？看到了，我的天哪！啊，好恶心呐！看到了，看到了，上边太恶心了！给我拿走！哎呀妈呀！螨虫，谁头发呀？这是？不是我，你们自己看看，这都是床上的螨虫和脏东西。我们皮肤瘙痒啊，然后包括有各种肌肤小问题、敏感肌啊、长痘痘啊，都是因为你的床上有螨虫。爱美特的除螨仪啊，扫荡式的吸除尘螨，而且这个是每分钟8000次的拍打功能，因为螨虫是带小爪子的，把这个螨虫从你的床单被罩上咔给你薅出来，直接给它弄死。除了除螨吸尘以外，还可以紫外线杀菌，不仅螨虫细菌也可以给它杀光，将这个被褥中隐藏的深层隐藏的这个尘螨全部给它排出来，搞死它。后面还有超强吸力，如月风，风都是给你小螨虫搞死的，它全部里边都是。多加了一个 UVC 的这个拍打指示灯，然后是这个功能，然后是一个石英玻璃的紫外线灯，可以穿透性的这个射杀螨虫，搞死它。这个所有女生自己用的话也非常的省力，反正就是好用。来继续。从此爱上了做家务。